画面中可以看到机车路口停等红灯，突然间另外一部机车几乎没有减速，直接从后方追撞，撞击力道之大，双方当场都重摔倒地。只是警方到场发现，这肇事的骑士竟然当街坐在路边拿出毒品吸食器，就在警方面前开始吸毒。这离谱的过程先带你来看一段当时画面。这是你物件啊？哎，中意。你蛋姐哦，你这个是毒品哦，我们怀疑你毒驾哦。事件发生在新北市板桥区，二号晚间11点多，当时后方机车骑士在路口红灯的时候都没有减速，直接朝前方直撞。警方到场发现他全身都是毒品的气味浓厚，就被怀疑可能是毒驾酿祸。经过检测，果然有安非他命阳性反应，当场被逮，后续也被依法送办。